哥，给我来份雪花拼三花指，好的，马上给你安排。多少钱一份啊100一份， ？100一份，这么贵？里面有些什么东西啊？雪花肉，还有三花指，还有牛肉丸。都是每天新鲜现切的吗？对的，这是来自贵州的秦川牛，每天新鲜运过来，一天杀2次牛，保证肉质新鲜。这也不用烫多久吗？大约12秒。三花指，这个汤是什么熬的？牛骨汤，牛骨汤。这是我们每天用7、80只骨头熬出来的大骨汤，满满都是肉。可以可以。潮州小香芹，这是上浓酥，真香的。再来一勺牛骨汤，它这吃起来口感是怎样的？很鲜很嫩。好嘞，谢谢。 100块的牛肉果条是真的入口即化，吃的就是一个字鲜。